当他儿子四十几年，我知道他在想什么。他怕给我们添麻烦，所以我做了理财规划。这么美哦，旧厝啊，装潢啊，这么美哦。阿妈，阿妈，哦。妈，这里房间来。现在我再也不担心他了。用心成就你的愿望，台中银行财富管理。